晚安，欢迎收看华尔街大师，我是李欣云。国际股市在昨天普遍的拉回，因此也影响到了今天的台北股市，最后是下跌了32点，收在8535点，而成交量能785亿元。好，展望未来到底行情如何发展，投资人如何操作，请专家告诉我们。节目当中为您邀请到华信投顾资深分析师张大文，大文哥你好。欣云好，三立投资朋友大家好。好，昨天反弹，但今天台北股市受到国际股市拖累，因此再次的走跌，后续呢？我想不管股市不管涨不管跌，我们的任务是不变的啊。股市不管行情好还是不好，我们的任务我们的宗旨永远不变，就是要赚钱。涨我当然要赚了，但我想过跌我们更是要赚，这就是专业操作的宗旨啊。那我一再强调，欢迎全国投资朋友赶快加入我们400俱乐部啊。什么是400俱乐部啊？大家很清楚啊。那指数操作，只要是你掌握到400点的波动，你只要能掌握400点的波动，就是一倍的行情一倍的获利。不管你做多做空，你只要掌握到做对方向，掌握到正确的方向，掌握到400点的波动，我跟你讲，你就是100万变200万，你就是200万变400万，一点都假不了。但是400点的波动如何掌握啊？你当然要掌握盘中大户筹码的动向，你自然而然就能够轻轻松松掌握倍数的行情、倍数的利润、倍数的获利。但是这不是说你每天盘后哦，在那边埋头苦干。盘后在那边看看外资今天买超又多少啦啊，每天盘后啊跟着你那些对不对，这个吹牛老师在那边盘后事后在那边算关键价啊，多方防守价多方关键价啊，还周关键价月关键价事后再算啊，行情早就走了。盘中我一直在强调，盘中掌握大户筹码的动向，那这个不简单，这没有个20-30年的功力啊。很多人，我很不客气的讲，很多投资朋友有时候盘中跟我通电话啊，问我怎么做，然后讲一讲啊，好像就很心急了，说啊，张老师，我现在有事，我就很清楚，我说你什么事啊？我对不对？你是要看盘对不对？哎，对，我要看盘。我说你不要看了，拜托你，你今天跟着张大文，你就不要看盘了。为什么？不是我看不起你啊，因为我很清楚啊，盘你怎么看你都看不懂啊，你们哪看得懂呢？啊，你看台面多少老师，跌到7000多点，拼命天天喊放空放空放空，3月份涨到8800了，跟你喊9000、9200，这看什么盘呢？对不对？要不然每天事后带你算关键价，还多方防守价。啊，这不要再算了，啊，那都是自欺欺人的东西，对不对？啊，那我讲过，指数获利的关键在于关键转折，你要懂得怎么样重压出手。关键转折，这个观念就是告诉你，指数不是天天有400点的波动哦，不是天天有400点的行情哦。有的时候可能累积一个月才出来那么一次，养兵千日，用在一时啊！打仗不是天天打的，你要懂得养精蓄锐，要懂得重压出手。不像台面很多做指数的一些老师，每天都10成空单、10成多单，一出手都是满手空单、满仓，天天在赌大的，啊，10赌9输。你要看准重要的关键转折啊，这个时候重压出手啊。所以这个地方我一直在强调，有大资金部位的，尤其百万资金以上的，你一定要亲自来找我啊。因为你有百万资金的，坦白讲，哎，指数百万可以做10几口，哎，那我不要讲十几口，你做10口就好，10口保证金才80万呢，你只要能够掌握到10口，一个400点的波动，400点就是8万呢。你只要10口的操作，
一个400点的波动，你就是80万赚80万，够了嘛？100万赚100万，啊！但是，那这个地方我要特别声明，这400俱乐部它不是一下就来的，你要懂得什么？从法人力道去掌握什么？百点的波动啊！所以我把这个操作的逻辑告诉你：第一，要懂得关键转折重压出手。掌握的是盘中大户筹码的转折，不是事后在那边带你算关键价，等你算完天都黑了，对不对？你还操作什么？盘中掌握转折，然后这个400点的转折，关键转折重压出手。啊，你不要有的人每天一天到晚365天，每天都是做一口做一口做一口，那你赚不到大钱。关键来你也一口，平常你也一口，那该赚大钱你赚小钱，对不对？所以有100万资金以上的，我希望全国都是100万资金一定要找我们量身定做。什么时候该重压，我们会带领你给你一手的讯息。啊，那利用百点的波动，好吧？几个重点。好，我想3月份大家很清楚，全市场啊跟你喊嘎空啦，上看9000万点的一大堆胡说八道啊。那不管怎么样，我们3月11号当天带着全国投资人8803、8800、8790，一早连续放空3笔，空下来，是不是400点的行情啊？全国投资人，但3月份你熬了一个月，你抓不到400点的波动，但是3月31号当天一早重压放空3笔，马上短短3天，啪，440点。所以重压关键转折，重压出手，这是门很深的学问。所以当天我们全力放空3笔，送给全国投资朋友400俱乐部，对不对？400俱乐部啊，轻松达阵，对不对？好，那400重挫400多点之后破8400，我们预告这里怎么样啊？破8400会有一个向上反弹、回撤上档的回马枪，所以破8400居然请投资人反手短多做一个套利的操作，又弹了快300多点。对不对？又快要400点，看到没有？3月份以来，8800全力放空，31号当天重压放空，一早重压放空3笔，啪，400多点，对不对？那你投资人这里重压放空3笔，有的投资人，你不要多啊，你每一笔跟我一口就好了，3笔3口，多少？啊，3口就好，3笔，每笔一口啊，打下来8万多，三口，这就是多少？啊？20多万呢、啊，那更不要讲啊！我们通常，对不对？有100万资金以上的，3笔都是把空单啊拉到10口以上，下来，对不对？就是80变8，80变160啊，100变200。好，打下来破8400，告诉你会反弹，有没有？是不是在弹？完全依照我们的规划，弹上来。4月19号，重点来了。4月19号当天是不是再度跳空上攻啊？我们跟大家报告，加码放空的机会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反弹量缩700多亿，对不对？标准的价量背离，标准的反弹无量，这又是一个加码放空的机会来了。好的把握，我们4月19号当天一早8720、8710、8690连续加码放空3笔。这又是一个让你怎么样重压关键转折，重压出手，一早再度连续放空3笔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在平常的时候，我们可能只啊每天就是一笔的操作来来回回，但关键转折3月31号重压放空3笔，崩400多点，反弹上来4月19号8720、8710、8690，一早再度连续出手3笔空单，对不对？空下来啊，穷投资人，4月19号告诉你400俱乐部又来了哦，有没有事前预告？是不是？再度告诉你400俱乐部的行情机会又来了，穷投资人，4月19号一早连续放空3笔，啪，当天下杀是不是100多点？啊，杀完了没有？20号再杀100多点。两天杀了280点啊，全都怎么样啊？是不是啊？又快要300点咯啊？好，20号
到8439，跟全球投资报短线会有反弹，短线会有反弹，所以在8455带着全国投资人，短线可以利用小台子抢个反弹的短多的行情，结果呢，反手短多，昨天呢，是不是又弹了80点啊？全投资人，光是从19号8720、8710、8690连续加空3笔，打下来280点，打下来反手锁单短多锁单套利又弹了80点，你告诉我，这两趟多少点了？是不是？好，昨天反弹，就是刚才对不对？这个星云讲的，昨天反弹发生什么事啊？昨天反弹，我们节目中跟全国投资者报告怎么样？反弹怎么样？无量，很抱歉，昨天反弹上攻，成交量还是700多亿，那很抱歉，我讲过，既然反弹无量，一切的反弹还是什么？还是空。来，今天在干什么？全国投资者，请你好好回答我。啊，今天一早，台指持续上攻，到了10点多以后，来到多少？8560。全国投资者，你告诉我，今天早盘，是吧？再度上攻8560，你的老师呢？啊，又在那边多了，又在那边看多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今天一早来，全国投资者，10点19，10点19，10点19，张老师昨天有没有领先预告？反弹无量还是空？今天10点19，台指反弹压力8560附近，请全国投资人干什么？市价加码放空操作啊！全国投资朋友，今天早盘10点多，再度反弹到8560附近，市价加码再空啊！空完之后下杀8461啊，穷都这样，你告诉我，啊，这是什么？今天有没有再帮你掌握到什么？再帮你掌握到白点的波动啊？今天一早8560附近市价再空，有没有再帮你掌握到白点的波动啊？10点19，8560附近市价加码再空，到了11点多。今天8560加码短空部位下杀回跌多少？8460附近有没有来？有没有8460附近短线怎么样当冲一趟？全国投资者，今天又多少点了？今天又多少点了？哈哈，又将近100点。那麻烦你告诉我，这个礼拜啊，从8720、8710，对不对？这个8609空下来280点，845反手短多，昨天弹了80点，今天8560再空又快100点，你告诉我，这个礼拜3趟的转折，全国投资朋友，恭喜全国投资朋友，今天这个礼拜又顺利的帮助全国投资人400俱乐部再度大胜。所以张老师节目中是亲身的演练给你看，怎么样掌握到400点的转折，你才能成为真正的赢家？怎么样利用白点的波动？不像台面上，你看很多节目，我看了简直是发疯了。我看很多节目跟正节没有两样啊，很多节目一放空，从7000多点，对不对？1月份跌到7500，一放空就给你喊下看5000，然后来到8800，一做多给你喊上看1000点。那最近我又看到有的8800又喊做多的，哎，这两天。这个月看涨不上去了，现在又喊空了，一喊空又下看破7000，这个都太荒谬了，啊，罗马也不是一天造成的啊，你想要赚到大的行情，你要先从白点的波动嘛，一步一脚印嘛，对不对？你才能积少成多，你掌握到每个白点的波动，你才能掌握到400点的转折，对不对？你连白点的波动你都掌握不到。一做多就喊上看1000点，一放空就喊破7000。幸运啊，这个跟正捷有什么两样？啊，一上捷运就拿刀乱砍人，不能这样子做，啊，好吧？所以我还是一样苦口婆心啊。那这个礼拜还是一样，恭喜所有投资朋友，跟着我们3趟
有没有四百俱乐部全国投资人自己亲眼见证，好不好？那最重要的就是下个礼拜的关键转折空点在哪里啊？因为整个大的格局我们还是讲得很清楚，还是空头的结构啊。所以下个礼拜如何再度的成为我们四百俱乐部的啊 member， 好不好？希望全国投资人下礼拜的转折关键空点，希望你好好的把握啊，待会跟我们做个查询，好不好？好，那股市的操作，对，还没有讲完啊。那股市操作我们也在强调啊，你看我们三月份的时候，对吧？当时你自己看看全市场啊跟你喊什么，台股登八千啊，都跟你喊分析师上看九千，上看九千二。但当时张老师苦口婆心啊，八千八大户筹码全力出货向下空啊。为什么？我讲得很清楚，影响台股未来的多空因素，第一，五二零两岸的关系怎样，我大家亲眼见证了，我三月份就讲了，对不对？你看现在肯雅的事件也好啊，现在这个五二零的，对不对？这就职演说也好啊，前几天到参加这个国际钢铁会议也好，两岸已经是越来啊越恶劣了。但我讲过两岸的关系，我讲很不客气啊，今天台湾是民主国家，坦白讲我怕你啊，对不对？我们总统是民选的啊，你对岸你能怎么样啊，对不对？但是两岸的关系，当然我讲两岸的关系可以恶化，两岸的关系可以决裂，但是你口袋的钞票不能没有啊，对不对？你不能说未来四年两岸恶化啦，我怎样我就不要吃饭了。你不吃饭，你的家人还要吃饭呢、啊、你的父母还需要你孝敬啊，你的子女还要你养啊。所以两岸可以恶化，但是我们的钞票只能增加不能减少，我们还是要赚钱，对不对？那费的调升利率也好，台湾基本面本来就开始衰退了，所以我说整个空头的结构，对不对？不利于这个多方。所以从八千八请你全力放空，八八一五有没有把握逃命空？哎，全都这样，那一路警告你的像双红有没有？告诉你从91块大户转空，全都对吧？今天双红发生什么事啊？自己亲眼见证啊，六字头都已经岌岌可危了啊！谁从90多块一路警告你啊？对不对？再来警告你，玉晶太阳能特别小心，大户转空，大户出货转空，今天太阳能全面重挫还跌停，对不对？往下操作你也是照样赚啊，对不对？双红往下操作今天也是10%的获利啊，玉晶往下操作今天也是一只涨停板啊，只是往下而已啊。那茂林一路警告你，双头结构都出来了啊，是不是？今天再度下杀，好不好？那指数跟大家报告400俱乐部，那这个要相当的功力，相当的专业，你没有专业不要客气，来找我嘛，我帮你达成400俱乐部嘛，对不对？那重要的是关键转折，你要懂得重压出手，不是每天乱搞，每天在那边赌多赌空，每天空单满仓，每天多单满仓，十赌九输啊！啊，关键转折重压出手，对不对？那三月份全市场告诉你上看9000万点，当时告诉你8800出货放空的，自己摸摸良心，除了张大文，有第二个老师吗？请他站出来，我看一看，是不是？那8800不仅空完，3月31号8815全力重压放空3笔，反弹逃命，空下来啪400多点，破8400预告反弹，反手短多又300多点。4月19号8720、8760全力加码放空，因为关键转折再度出现，有没有？也警告你，台积电在162双头形态都出现了，你还指望这个有行情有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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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高点，对不对？那4月19号看到没有，台指5月8690、8720先加码放空2笔，就8:55啊，那9:12、8710再加码放空啊，再加码放空啊，到了9:24还怎么样，嘎到8727啊，好多会员正好是被嘎了，被嘎了又怎样，该空就空，没有什么被嘎的问题，对不对？8690、8720、8710全力加码空3笔，空下来150点，20号
再杀280点，短线告诉你短多，各位利用小台子抢个短多，但是上面8720的波段空单你续报，因为这个行情你想再空8700以上，我可以告诉你，对不对？看不到了啊，所以利用小台子，因为有反弹，反弹也是钱啊，对不对？孙中山是不懂得多与空啊，有钱就好啊，哦，所以反手845短多套利，昨天哎，小台子是不是又弹了80多点？但是反弹无量，我说很抱歉，上来我们还是要空啊。今天一早10点多，8560附近，赶快市价加码再空，市价加码再空，空下来，球头团又是百点的行情再送给你。那这个礼拜是不是、啊、三趟重要的转折？是不是在顺利帮助投资人？有没有再帮你达阵400俱乐部啊？你们亲眼见证了、啊，好不好？那这个今天是不是又轻轻松松的掌握到这百点的波动啊、哦？那400俱乐部，好不好？那下周重要的关键转折空点在哪里？那这个啊、哦，我们3月份跟大家报告的，对不对？这个空头因素到现在也没有任何的改变啊，对不对？那昨天也特别叮咛大家，，NASDAQ 已经在短线上在4900多点以上，已经4周进行钝化，甚至酝酿转阴。昨天跟你讲的，你看看道琼是不是？今天是不是大跌啊？那这些空头的因素都没有改变。那最重要的是，错过这个礼拜又是400点的一个波动，那下周很重要的关键转折空点在哪里？希望你一定要跟上我们的脚步，欢迎跟我们做个查询。下周关键的空点，我们再带你出手。好，先休息，进广告，马上回来。专业让华信投顾总能发掘潜力投资。20多年来，华信致力于更高的目标、更深远的眼光，为客户发掘更优质的投资机会。致富专线02-2392-3988，2392-3988。钢板屋顶的守护神可以达到防水、隔热、隔音、防锈，就是不粘粘。Just stay calm and move as quietly as possible. No sudden movements.Dega Beach House. Audi A6, 明日的直觉科技 A6 All Road Quattro 全新登陆，进化科技定义未来。钢板屋顶的守护神可以达到防水、隔热、隔音、防锈，就是不粘粘。和我们分享梦想，让我们分担烦恼。把您的老问题新创意和全球扩展计划交给 UPS， 我们不仅能帮您推动业务发展，更能连接全球网络220个国家、地区、40万名专业团队，提供最佳解决之道。让我们一起创造无限可能，跨越全球，创新优势。The New 轻便鞋，轻弹登场，省力轻量好穿脱 ，TCS 减压避震，消费满额指定鞋款999，超值带着走。有了悠悠药膏，大家都是好角色哦，悠悠。买中古车就像上战场，看不到的地方，顺心帮你上场。看 OK， 上路才 OK， 上网选车一样 OK， 还能线上看查验保证书，买车顺心看 OK。买茶叶 OK 车送6瓶机油，有了悠悠药膏，大家都是好角色哦，悠悠。Who are you? Bang. Power Bang.继续来看怎么操作。好，恭喜所有三力图啊！3月份张老师苦口婆心啊，8800向下放空，
未来的多空艺术给你讲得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，八千八一路告诉你反弹逃命啊！那从90多块警告你的双红、双红、双红，全国投资人今天再度跌停破底啊！跌停破底，太阳能预金今天再度跌停破底啊！茂林双头形态今天再度重挫，那兆赫今天再度破底，可成今天再度破底啊，跌了50多块了啊！宏达电重挫反弹，还是一样要懂得逃命。FGS 今天9字头啊，都已经就岌岌可危。信华今天破300了啊，普瑞转空要小心，会跌到哪，好不好？康友头部结构很扎实，要跌到哪里啊？那指数400俱乐部有没有？从8720全力放空3笔，空下来150点。280点，预告短线反弹短多80点，昨天弹上来反弹无量还是空啊，二话不说，没什么好客气的，对不对？今天一早8560附近市价加码再空，啪，又快送你白点了啊！这个礼拜再度轻松400俱乐部，再帮全国投资朋友轻松打阵，好不好？那下周重要的关键转折空点在哪里？你无论如何一定要跟上，一定要跟上下周重要的关键转折空点。那尤其大资金部位的一定要跟我们做个查询，好不好？股票100万是小咖，指数100万那就是大咖了。100万以上不要自己乱做，跟我们做一个查询，亲自带着你量身规划，带着你加入400俱乐部，关键转折重压出手，好不好？下周关键转折空点，跟我们做个联系。